魔兽世界的故事源于第3次战争的4年之后，暴风城城门的5座英雄雕像，纪念了联盟与兽人在3次战争中牺牲和失踪的英雄。暴风城王国源于第1次战争的1200年前，他们是早期的阿拉索人，因为与巨魔的阿曼尼王国发生战争，导致阿拉索王国分裂为7大王国，目前力量最强的就是暴风城王国。此外，联盟里的矮人来源于铜须家族所统治的铁卢堡王国，这些矮人的源头可以追溯到泰坦造物，他们也是人类最早的盟友，在第1次战争的1800年前就已经与阿拉索人结成联盟。暗夜精灵则是来自于遥远的卡利姆多，他们信仰月亮女神艾露恩，以德鲁伊教派为中心，在世界之树泰达希尔的枝干上建立了首都达纳苏斯。第3次战争期间，为了对抗入侵卡利姆多的兽人，加入了人类与矮人组成的联盟。侏儒的源头也可以追溯到泰坦造物，他们与矮人的联盟在公元前2500年前就已经建立。虽然他们各自为政，但祖先的血脉让他们拥有了牢不可破的纽带。第1次战争期间，侏儒跟随矮人与人类联盟；第2次战争期间，侏儒确保了诺莫瑞根没有被兽人攻破。第3次战争时期，穴居人发起了对诺莫瑞根的入侵，侏儒们很清楚联盟的首要任务是击败燃烧军团，于是他们决定独自对抗穴居人。伴随着诺莫瑞根的沦陷，近80%的侏儒在战争中惨遭灭绝。在魔兽世界的故事开始前，他们定居在铁卢堡，积蓄反击的力量。在第3次战争结束后，萨尔带着族人在杜隆塔尔建成了一座坚固的堡垒奥格瑞玛。这些兽人是由入侵东部王国的各部族败军所组成，他们与艾泽拉斯的各部族短暂联合，共同对抗了燃烧军团的入侵。而萨尔最坚定的盟友则是来自于莫高雷的牛头人。在文字不可追溯的年代，牛头人的祖先与半神塞纳留斯和平共处于卡利姆多大陆，那时候由巨魔创建的第1王朝奴役着他们。在获得自由之后，一部分牛头人北迁到诺森德，剩下的牛头人则跟随塞纳留斯学习德鲁伊的自然魔法。大酋长凯恩血提在与萨尔联手驱逐了半人马部族后，将首都定在雷霆崖。第3次战争结束后，希尔瓦纳斯组织建立了被遗忘者，他们派遣使者前往雷霆崖，在那里加入了萨尔组成的部落。在第3次战争期间，一部分亡灵挣脱了巫妖王的意志，但很快他们就发现自己身处于最尴尬的处境，整个艾泽拉斯都在寻求将他们毁灭。希尔瓦纳斯就是在这样尴尬的处境中，在洛丹伦的废墟遗址上建立了幽暗城。据说大德鲁伊哈缪尔符文图腾在女王的身上看到了救赎之力。此外，加入部落的巨魔属于丛林巨魔的暗毛部族。巨魔这个种族是艾泽拉斯世界最古老的种族，这支部族的祖先源于古拉巴什帝国。这个强大的帝国因内战而4分5裂，之后暗毛部族就定居在暗毛群岛，直到萨尔的出现。暗毛部族的领袖森金在幻象中看到萨尔将率领部族走向辉煌，所以整个暗毛部族宣誓效忠萨尔，并跟随其来到了卡利姆多大陆。森金死后，暗毛部族也顺利交接给了他的儿子沃金。年幼时，沃金就被视为接班人而培养。暗毛群岛上有一片神秘丛林，一直是部族视为圣地的第1家园。部族所信仰的洛阿神灵可以赋予巨魔第2势力，如果精神力量不足以率领族人，甚至可能导致其陷入疯狂，并挖出自己的双眼奉献给洛阿神灵。沃金和自己的好友扎拉赞恩在第1家园的丛林里生存了数月，也是在那里，他遇见了萨尔率领部族和自己就任大酋长的幻想。当兽人们在杜隆塔尔定居之后，暗毛部族也在回音群岛建立了新的家园。但扎拉赞恩也在第1家园看到了关于自己的幻想，他看到自己带领暗毛部族的战士离开部落，但在离开第1家园之后，那些关于幻象的记忆就逐渐模糊。在暗毛部族协助部落对抗海军上将带领普罗德摩尔的入侵时，扎拉赞恩却因自身的力量而疯狂，背叛了部落。这位巫医使用黑暗巫术夺走了大部分暗毛巨魔的自由意志，
强迫他们服从自己。这也逼迫沃金只能率领剩下的部族离开回音群岛，定居在杜隆塔尔南部海岸的森金村。整个魔兽世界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开启，但联盟和部落都有各自的麻烦需要解决，这也导致两股力量无法开启新的战争。暴风城方面，瓦里安乌瑞恩国王的失踪是联盟现在最棘手的问题。第3次战争结束后，他前往塞拉摩与吉安娜商讨联盟与部落的关系时，被迪亚菲兄弟会所绑架。有传言，瓦王被带到了阿尔卡兹岛，并被囚禁在那里。这件事的背后牵涉到奥尼克西亚公主，她是死亡之翼奈萨里奥的女儿，幻化为暴风城贵族卡特拉纳普瑞斯托夫人。这位女勋爵以鹰派形象示人，曾在第2次战争期间用散播谣言制造动乱的方式破坏了7大王国的联盟。他还利用暴风城的重建疯狂扩张地盘和军事力量，引发巨额债务危机，从而削弱王国的经济。普瑞斯托夫人对于暴风城最大的功劳，就是在第2次战争后重建了这座伟大城市，而且他还用魔法差点摧毁了瓦里安乌瑞恩国王的意志。自从瓦王失踪后，暴风城就陷入了混乱。年仅10岁的安杜因乌瑞恩继承了王位，而辅政者则是大领主博瓦尔福塔根和卡特拉纳普瑞斯托夫人。更糟糕的地方在于，暴风城根本无法解决这座城市的巨额债务危机，这也导致了石匠行会的破产，从而给无数的中产家庭带来巨大危机。铁卢堡的问题也不比暴风城要少。第2次战争中，铁卢堡是联盟对抗兽人最重要的防线。在部落战败之后，洛丹伦国王泰瑞纳斯说服联盟额外加税以重建暴风城，这也导致整个联盟分崩离析。奎尔萨拉斯、吉尔尼斯和基留堡的脱离，也导致重建暴风城的压力被铁卢堡和洛丹伦分担。更糟糕的地方在于，洛丹伦毁于第3次战争，甚至彻底沦为了希尔瓦纳斯的幽暗城。铜须矮人们扛起了所有压力，帮助盟友重建了暴风城，甚至还开凿了一条深渊电车，连通了2座城市的地下隧道。而且，麦格尼铜须唯一的女儿莫艾拉，因为幼年时失去了母亲，从而变得越发叛逆。更糟糕的地方在于，公主被黑铁矮人绑架，据说与达格兰索瑞森大帝陷入爱河，还与其生育了一个儿子。在奥格瑞玛建成之日，就是兽人们不断扩张之时。现在焦点不在东部王国，而是集中在卡利姆多大陆。北方的达纳苏斯显然在承受着部落入侵的巨大压力。第3次战争中，泰兰德雨风和马法里奥怒风在海加尔山之战中击败了燃烧军团，但世界之树诺达希尔被焚，也终结了暗夜精灵的永生。更糟糕的地方在于，马法里奥的灵魂迷失在翡翠梦境之中。继承马法里奥大德鲁伊地位的人是范达尔路奎，在马法里奥昏迷之前，这位大德鲁伊反对范达尔提出种植新世界之树的计划，但在马法里奥昏迷之后，范达尔路奎说服了上古之环和塞纳里奥议会，他们一起创造了泰达希尔，并将其种植在卡利姆多的北部海岸。这位新任的大德鲁伊还悄悄将萨维斯之树的树枝嫁接到新的世界之树上，这也导致了翡翠梦境被全面感染。新的世界之树泰达希尔并没有能获得守护巨龙的祝福，从而导致暗夜精灵不能像以前那样永生，而腐化则开始在泰达希尔蔓延，越来越多的邪恶生物出现在达纳苏斯。短暂的和平早已无力维系，第4次战争的阴影也仍然笼罩在艾泽拉斯的大地上。这就是在打开魔兽世界 1.1 版本所应该了解的一些背景，但翻开这个世界的历史，所有的人物只是沧海桑田里小小的一粒沙子。这个系列将带着大家回顾整个魔兽世界的背景、剧情和最新进展。所有的后续系列将按照暴雪官方的更新节奏制作。我比你们多了一个世界，不是一句口号或是宣传词。这个世界远比所有游戏都更为宏大，而那些英雄人物也在无数玩家的奋斗下，伴随着剧情的推进而逐渐成长。鉴于整个游戏的故事过于宏大，人物和场景也在逐渐成长，所以整个故事结构会按照场景来推进，以避免玩家过于超前地了解某些重要人物的未来。因为很多重要人物
都参与了前3次联盟与部落的战争。这部分的故事会独立成篇，在前传系列里针对性讲述。如果大家喜欢魔兽世界的故事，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点个关注，可以及时收到我更多更精彩的解说视频。